慢慢等等。这边这里应该没有，没有。里头够呛的，抽烟吧。哎，这里有，在这里。哎呀，这是4个，一共7个。我就说他车给我停这儿，他就挡害。想慢慢等等，落吧，慢点拉吧一会儿。没合计这边还有这么多，谁能寻思这边还有这么多呢？这有仨，感觉要搁不下呀。给它落上，拿大筐好。哎呦，哼，慢慢登登的。这还有2个蛋，这还磕坏了。这是搁那个地下的窝捡的，这个没事儿。2个，这俩蛋应该是一个鹅下的，那形都一样。咱们接着来把鸡蛋捡一下。这边的鸡蛋相比较上边的话就多了，因为鸡的话是都集中在这边养。这里边6个，这窝是5个。希望今天睡的少一点，蛋能干净点。这里这夹在这儿，这是7个。这怎么还拉着上？蹭去。这窝8个。这里边是有碎的了，就粘在鸡蛋上，但是不是太严重，应该那个都被鸡给倒着吃了，碎的那个。4个，8个，这里边5个。这里是8个，这窝10个。这里边仨，哎，3个，这里又有碎的蛋了，四个，6个，但是今天还行，这没有头2天那么埋汰。这里边6个，
这么小。